老师好，今天要来跟大家介绍这个双语即时广播 AI 系统怎么操作。首先，在左边这个栏位可以来输入广播内容，这边已经有内建许多相关的主题，像是日常通知、生活常规、寻物启事等。好，假设我们选了一个生活常规，这里我们今天要广播的是，请各位同学在走廊上不要奔跑，注意安全。点下之后，它会出现在这个栏位，也可以自行再做句子的修正。接着这边可以选择广播情境，是要一般广播、正式公告、活动宣传或是紧急通知。我们现在先用一般广播做一键生成双语广播稿。好，生成之后呢，在右边这边呢，它就会出现了它优化的中文广播词，以及简易的英文广播词，还有正式英文广播词。那在国小阶段的部分呢，适合用中间这个适合学生 A1 的这个主题。您可以直接按播放。Please do not run in the hallway. Please walk and stay safe. 好，那在播放的过程中呢，你也都可以直接去按暂停，或者是继续播放，或者是停止播放。那在最下面这个地方有一个黄色的框框，叫做司仪朗读脚本，也就是今天如果我们想要在学校训练小朋友做广播的时候，这里有个司仪稿，那它也有斜线表示句子的断句，可以由老师来指导小孩怎么让广播念得更顺畅。那再介绍一个功能，就是在这边左半边这里有个自定语句。好，各校可以依据自己的需求，把可能常常会使用到的广播语句，把它建成一个资料库。好，我们可以用汇出、汇入的方式，让自己自定的语句可以保留下来。最后这边还有个列印的功能，好，可以把我们所生成出来的双语广播稿呢，可以变成一个纸本来做一个列印。好，以上呢就是双语即时广播 AI 系统的介绍，谢谢。